好，我是极限轮滑选手李亚军，欢迎收看本期的极限刷街栏目。带来一个线的组合，然后我从这儿先下去以后，在第一个台阶做一个 negative mistrial， 然后第二个台阶做一个 backside unity， 然后第三个斜坡做一个 backslide， 然后转过去以后最后做一个180度转体。然后这条线呢一共有两个比较难的地方，第一个地方就是一个台阶，然后你看这个弧度非常的大，做 negative mistrial 就是非常难，因为这个脚内侧的斜边嘛，然后很窄，然后不太好搭。第二个难点是第三个动作那头的有一个斜坡，要做一个 backslide， 第二个动作到第三个动作之间的距离比较短，然后加速是很好加速。刚才试了几次，然后本来以为很简单，做了三四次吧，一直都没成功，摔的屁股挺疼的，反正都快放弃了。不过最后试了到第五次、第六次就成功了，耶、yeah!极限宣言是：战胜别人并不难，战胜自己最难。Yeah!